我们常常讲说，天上掉下来有两个，第一个可能是礼物，第二个可能是鸟屎，而且鸟屎的机会会比较大。那其实从这个1979年之后哦，它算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突破。不过在不管是在2015年、2018年，其实我们的官员私底下都已经到国务院了。那这个中间只是要跟不要的问题而已。那现在就说明文规定。不过刚刚拜登的一个他的团队，也就未来的一个国务卿，他已经宣布了，就遵守一个台湾关系法，还有一个中国的一个原则。所以理论上来讲，就口惠而不实。我们常常讲说，人在江湖哦。人在江湖，这个出来混，迟早要还的。所以我就我个人这种不懂政治人呢，我就想说，那到底我们要付出什么代价？我们常讲说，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，不用钱的最贵。对对对，不用钱的最贵。对，所以第一个我在想，是不是川普这次良心发现了？他觉得说，我们过去跟他买的武器太多了。那第二个，就刚刚这个赖教授讲的，他就是把台湾当作一个牌来打。因为川普现在内忧外患，他内部可能被弹劾，可能就变成一个这对所谓的叛乱的一个后面的收拾者等等。那这个部分来讲，也可能会面对刑法起诉等等。那川普本身的官司有100多条，所以未来他的处境其实是相当的艰难。那这个时候打这个牌是给那个拜登穿小鞋。哎，我就把你搞的这个台海的紧张，我就把你搞两岸的紧张，所以大家说。